原标题：太平天国杀进南京有600000大军，为何北伐只出动20000？研究太平天国历史，则不能不提到北伐战争，这是一个长期争论不休的话题。尤其是红、梁只派20000人北伐之原因。1853年2月，600000太平军、10000艘战船浩浩荡荡顺江东下，攻击金陵。沿途清军望风而逃，清军统帅向荣、张国良则只敢尾随其后，丝毫不敢迎头截击太平军。1853年4月，林凤祥、李开芳、奚文元、朱其坤出师北伐，从浦口突围后，队伍约20000左右，且均为广西、湘南老兵，这就有意思了。3月份太平军杀入南京时拥众60000，4月份北伐时却只能出动20000，其兵力之稀少，堪称历朝历代北伐之最。60000大军，20000远征北京，这未免也太小瞧清政府了吧。对此网友看法不一，主要观点如下。观点一，杨秀清想借此机会除掉西点势力，这是一个阴谋。要知道林凤祥、李开芳两位猛将是萧昭贵的人，不一定忠于自己，此次北伐只出动20000，明摆着是想让他们去送死。观点二，农民阶级的局限性，缺乏战略眼光，没有充分认识到大清依然拥有庞大实力之客观现实。观点三，太平军前期屡战屡胜，洪阳认为清廷已经不堪一击。观点四，北伐战略目标是牵制北方清军南下，为太平天国西征部队做掩护，自然就没必要派出如此多军队。以上观点自然有道理，但未必能够说明问题之根本所在。例如杨秀清清除西甸势力一说就站不住脚，且不说萧昭贵已经牺牲，所部实力有所削弱，杨秀清在兵力捉襟见肘之时，依然让曾立昌率7000援军北上，就可以反驳此观点。那么洪秀全、杨秀清只派20000人北伐之根本原因究竟何在？其实答案很简单，即是太平军压根就没所谓的60000大军，太平天国兵力严重不足。说到太平天国兵力严重不足，估计很多历史爱好者会喷，前文刚提到洪阳手下有60000大军，怎么会兵力不足？这岂不是前后矛盾？先不急，且听纵横国史娓娓道来。说完大伙再发言评论。1853年3月，杀到南京城的太平军总数有60000不假，战船近10000艘也久，这在许多有关太平天国史的著作中都持此观点。不过这60000大军并不全是战斗力量，而且是将随军家属老者、妇女、小孩全部计算在内，青壮年估计有10来万，但精锐士兵估计6万左右，战船10000艘也不假。毕竟太平天国水营力量基本上都是由民船改造而来，将长江渔船安上2门火炮就是战船，其数量规模不大才怪，但战斗力就堪忧了。那么为何能确定这60000大军是包括随军家属呢？在此我们就不得不提到太平天国的2项特殊制度，即是屯营制度和圣库制度。洪秀全闹革命，与陈胜、吴广、刘邦、朱元璋、李自成不同，他几乎是完全无视中国传统是儒家思想。洪秀全既不用其作斗争武器，也没想过要遵守。在洪秀全看来，中国传统宗教与神灵、偶像都是妖，都是必须给予消灭之对象。宇宙之内唯一真神就是上帝耶和华，为此他自创拜上帝教，自称上帝二儿子耶稣基督亲弟弟，代表上帝来到人间斩妖除魔，为大伙创建人人平等生活美满的人间天国。天国的一切子民均是兄弟姐妹，都是一家人。那么
如何才能体现人人平等与按需分配呢？即是推行团龄制度和胜负制度，大搞平均主义和公有制。团龄首先在金田组建，这既是一个生活组织，也是一个军事组织。但凡参加拜上帝教的群众，基本上是全家全族参加，根据性别、年龄组建男营、女营、男馆、女馆、排雷馆，各司其职，人尽其力。既然全部教徒已经分别进入各营各馆，参加革命前家中田产及值钱东西均以贩卖充当其役资金，那就得建立一个专门管理大伙钱财的机构，即是圣库。当然参加革命了，钱财就不是自己了，而是一律充公，平时所需之粮油盐等则一律由圣库按照实际拨给。可以说太平天国起义是全家全族闹革命的典范，这是其他农民起义所不具备的特点。1851年1月金田起义爆发，总人数约4万，其中能战斗的人员估计1万多。后来各地教徒纷纷赶来入伙，太平军数量才得以壮大。1851年9月太平军杀进永安，而后分封建制。但是经过半年突围战，兵力损失惨重。1852年4月突围时估计还有1万多。1852年6月太平军在泉州所依杜备蒋中原800出勇夫击，几千太平军精锐几乎全部命丧湘江，若不是清军兵力不足，东岸毫无设防，估计天国命运就此打住。为此进入湖南后，洪秀全等人便动起了回老家念头，但被杨秀清阻止。1852年7月太平军在湖南休整，将天地会矿工拉入集团，人员扩充至6-7万。当然天地会是没有带家属入伙的，新加入的这些人几乎都是战斗力量，所以在湖南期间太平军能投入战斗的兵力估计有5万。1853年1月罗大刚、林凤强等从越州出动平湖攻克武昌，这是太平军兴起以来攻占的第一座省会城市。武昌是华中重镇，有九省通衢之称，是长江流域第二大城市，仅次于南京。太平天国在武昌继续推行团龄制度，城中居民一律编入各营，太平军数量顿时涨到百万级别。太平军是1853年1月攻克武昌，2月离开，3月攻入南京，4月北伐。所以这就是所谓的60万大军之由来，将战斗力量老者妇女儿童等一律算上了，按照五口之家计算，可投入战斗之力量估计就是10万左右。杨秀清是太平天国军事上实际负责人，可以节制西王以下诸王。杨秀清不是一般人，烧炭出身的他却是打仗的一把好手，善于谋划，更善于治军。与石达开、李秀成等将领随意扩充军队，大量招募天地会散兵游勇用，甚至使地痞流氓不同，杨秀清搞精兵路线，军队再精不再多。这也就是为何杨秀清时代太平军一两万人就敢西征且攻到武昌之原因。太平天国定都天津后，如果将武昌南京两地的青壮年都编入军队，估计也就20万人。不过真正具有战斗力量的不多，算是精锐的满打满算就6万。为何如此说呢？要知道太平军缩一度惨败后，广西老兵不过4000人，湘南招收天地会5-6万，总计约7万。但是从湘南一路杀向长沙、越州、武昌、南京，太平军也损失不少，尤其是长沙一战，萧昭贵都阵亡了。所以定都南京后堪称精锐的就是广西那几千老兵，以及湘南入伙的5-6万人。其他新加入或者被裹挟而来的新兵需要训练，更需要思想改造，不能立刻投入战斗，
可以说，杨秀清能派出两万精锐北伐，已经是所能出动战斗力量之极限了。要知道，太平天国的重头戏西征也就是四万左右，所以太平军杀入南京有六十万全体成员，北伐时只出动两万，其原因就是兵力缺乏，实际可用之战斗力量太少。那么既然可用之兵如此稀少，为何太平天国还要执意北伐呢？欢迎留言，本文由纵横国史原创，欢迎关注，带你长知识。图片来自网络青山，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